哦，我们不是这一个事情，就很多事情。就比如我们那工作比较忙，有的时候早上一大早出去了，大概6、7点回来，然后回来以后，我老婆是比较讲卫生的。有一次我记得我坐在沙发上，然后衣服我就换，我儿子就是走过来想拍我呢，然后我就记得他说的，反正说的我以后你也挺委屈的。我有时候我就不想待了，实话实说。他讲的话呢，有些呢不符合事实。我怕孩子去摸他的沙发，是因为他一直睡在这个沙发上，因为他有脚气。我怕孩子的手摸到就是这些脚气，什么小孩子就喜欢东西手再往嘴里面送，对吧？万一染上这个细菌，不是会生病吗？他又不太注意这个人，所以我才会讲，如果孩子靠近他没有洗手，或者是他脚没有穿袜子在那边，我跟孩子讲，我说你过来，你不要理。所以老伤心了是吧？觉得被嫌弃了是吧？有点。还有啥呀？没啥呀。还有就是孩子在4月底5月份的时候有一次比较危险住院了。啊？为什么住院啊？孩子就是惊厥当时打了120。啊？什么原因呢？就是他那个时候一直就是生病不太舒服，后来稍微好一点，我就想带他到商场活动嘛，活动他在那个淘气堡里面玩，就是蹦狠了，大概下来以后自己走2步就惊厥了。啊！惊厥了，当时我们就打了120送到医院。当天晚上呢，孩子危险就要一个仪器，放在孩子身上。啊！医生就讲呢，这个孩子就是1夜就要观察了，就是大人不能睡觉。就是一个人看着仪器，一个人看着孩子有什么异样的这个情况发生。啊！当时就是我和我妈妈在那里就是盯了1夜，他租了个床，就是在病房外面。还没过一会儿呢，他就开始打呼噜了。就是孩子在出现生命危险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的这个心太大了。怎么回事？怎么能睡呢？不是的，那时候小孩他在吊水的时候，他就一直就是睡觉，中间我也在一直忙。然后就是睡觉的时候，医生讲就要观察了。他就如果再发生这个抽搐的情况，可能就比较危险了。就是一直一个人盯着孩子，一个人盯着那个仪器上的数值，到什么数值要变化了，要赶快就得喊医生来。不是那仪器上面的数值不是到了警戒线自己会叫吗？会叫，但是你要喊医生，就大人要去家长要去到办公室喊医生来。那个有几个人啊？病房里我和我妈妈。不够了吗？较什么劲呢？照顾儿子是他儿子，不是我妈妈的儿子。那你就让你母亲出去让他进来嘛，你们轮休没有这个，完了吗？他没有这个心，他看着孩子，他把那个病房里面，他不，这个不较他不爱他啊，你这太较真了。他能不能睡着呢？我觉得他儿子有生命危险，他还能睡着，还能打呼噜。我就觉得他就是心不在孩子上面。如果我觉得我的孩子如果发生这个事情了，在这个地方就是有这个危险了，我怎么还能睡得着觉？我就算几天几夜不睡觉，我也能。对，所以我其实挺好奇一件事儿的啊，这个孩子不舒服，为什么还要带他去做那么剧烈的运动呢？不是剧烈。孩子既然不舒服，已经有一段时间，为什么不到医院去就诊呢？一直在看病。孩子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他就是受凉了，肚子胀。受凉怎么会引发惊厥呢？就是到现在医生也没查出来这个原因。那你查呀！又到南京儿童医院，我们在孩子休息了1个月以后就恢复了。对，你查呀！但是孩子没查出来原因，就是现在儿童医院。所以重点是你查孩子，不是跟他较劲呐。我孩子查出来，我就觉得他不上心呀。那他要怎么才叫上心呢？最起码我孩子生病的时候，你在盯着你孩子旁边。所以下面一个问题我要问了啊。如果宝宝病了，一家人全都累倒了怎么办？谁照顾宝宝？这是男性思维。咱们是不是应该有个轮休制度啊？我觉得我母亲是老人吧，应该是先休息吧，对吧？那你直接说嘛，你说妈，你先休息，来你过来，老公咱俩看不就完了吗？他把身上喷了一身的花露水的味道在病房里面，会呛到小孩这个呼吸道会有影响的。你说回家给我换了衣服进来。他不是换了衣服，他怕自己被蚊子叮呀。你说回家去把衣服换了进病房这件事儿很难吗？他不会同意的。他就说你试了吗？我如果说你不要抹花露水，这真是较劲呐！你太较劲了。